我媳妇前2天发烧了，刚好了2天，我看着今天这状态又不行。媳妇儿，醒醒，这又烧起来了，这不是啊？快点走，跟我去看一看。不行，输个吊瓶嘛。前2天给她拿的药吃了1天吃3顿，吐了2次。醒醒吧，快点醒醒，走啦！我抱着你吧。你看磕成啥样了？这几天这个脸色是蜡黄的，明显的都不一样。有精神了没？鞋我给你提上。那个，妮儿，我带你妈妈去输液了，你在家好好学习啊。哦，知道。一会儿你舅舅过来带你去吃饭。知道了。走吧，给闺女都说好了，你快点穿厚一点，外面估计很冷这2天。就是因为这个一入秋，我媳妇忽冷忽热，就这都感冒了，还是体质弱了。现在我看你这个状态啊，我心疼的都不行。这以前感个冒几天就好了，这段时间这10来多天了还不好，也不知道啥情况，可能是年纪大了。第一是你体质弱，媳妇儿；第二是我没照顾好你，我心里面已经很愧疚了。这忙活着，晚上也没让你吃口饭。我也没让你吃一口饭呢。主要是我也不想吃，一天不吃饭也感觉不到饿。咱这个点去，人家都快下班了。还没呢，还不到8点呢，8点下班。到了，媳妇儿，快下来吧。我们来的刚刚好，现在还没有关门呢。现在已经给我喷火药了，我说。总共输3瓶已经准备好了。咋那么小啊？现在开始扎针，浓缩的都是精华。扎个针你可别哭啊，一点都不疼。不疼，好了，收黄皮，完事儿了。真是扎在你手上，疼在我心里。看我媳妇儿憔悴这个样，我心里边非常难受。没事儿，输得好好的。这已经输完1瓶了，这速度也太快了。输完了，我带你去吃饭，一会儿给我媳妇儿补一补。输完1瓶，我现在感觉舒服了点儿。见条就是这么快。看着睡得快的，输着就睡着了。他马上下班了，又来人了。最后1瓶也快完了。妈，你觉得呢？好了吗？活蹦乱跳了，走吃饭去。这是我输液最快的一次，3瓶药水不到1个小时输完了。加急，也就是半个小时吧，都输完了。我们来的太晚了。想吃啥呀，媳妇儿？不知道，喝点粥吧。走吧。这我想给你弄点肉补补，都补不了，现在没办法吃肉。大夫说了，不让吃油腻的，尤其是肉类，过2天才能吃。我们这还没走呢，刚坐上车，人家已经关门了。这回来都9点了，我们打包回家吃饭了。我媳妇儿只喝粥，饭也吃完了。媳妇儿来，张嘴喷药。咋样？这个药苦不苦？还是甜的？苦。这液体也输了，饭也吃了，这药也喷了，感觉咋样了，媳妇儿？轻点了。你看我现在有精神了，是不？稍微好那么一丁点儿，赶紧洗洗睡觉去吧，早点休息啊。明天还得接着再输液。